今天玩一个手游，射击僵尸。游戏玩法很简单，它就是一个射僵尸的手游，终究一直射击。好，所以攻略教学哦。然后你可以长按升级，还有使用技能，提升你的攻击力，很疗愈的手游。好，这个就是关卡攻略了。那攻略之后，你可以得到一些虚宝。然后它就有第二波，那就得弄下去。哦，所以它玩法还蛮简单的。然后你看，你就有新的枪，你再越射你就越快这样。哦，然后你可以用一些大绝，对啊。这攻略第二关。好，这关攻略之后改攻略第三关，还蛮简单的一个手游啊哈。然后再来呢，这边的主界面啊，你这边你就以它是所谓的那种合成手游有没有？你就可以把新枪合出来，然后再去射。哦，有一些玩法很简单，你可以用一些技能。哦，所以要金币的取得方法就这样子哦，一直去带走他们就可以得到金币。然后这个就是关卡攻略的部分，关卡攻略其实还蛮简单的，你只要你的攻击力够高的话，你基本上一直射就可以了。哦，而且还可以得到钻石哎。好，这样也教你这个提升你的战斗，教你进化。对，就是教你这个角色的进化。那又一直弄下去。我这边也教你升级。我这边要技能阶位，你看你可以装备比较好的技能。然后这个就是我们所说的这个合成系统，比如说呢，你的武器是通过合成来取得。你看这边它就是其实也是一个挂机手游。欸，我觉得你应该讲三倍手游比较清楚明了欸。啊，说错了，放置手游了。然后你看哦，你又一直这样合上去。有没有？然后这边之后有保卫战。然后你有武器之后你这个有没有？你就可以一直升上去，超帅啊！然后我挑战给你们看，你看你就可以拿到比较好的枪，然后你 ATK 是不是就更高了？然后我们看是不是有加你技能的装备，但是你这边就可以放比较好的技能。对不对？好，放技能也算是一个攻略哦。好，所以放技能可以快速攻略，就这样，就是造比较大的伤害。好，我们今天这个手游就玩到这里了，还蛮耐玩的。